再来关心，南美洲的秘鲁和玻利维亚拢传出火烧山。玻利维亚已经烧一月日，大约有120万公顷烧掉了。啊，那伫北半球的地中海沿岸嘛有火烧山，西班牙南部的火烧嘛造成一个消防人员不幸殉职，大火嘛造成火积云。专家即马是较烦恼讲，这火真恶怕化。直升机自火场的顶头飞过，协助拍森林野火。地面的消防员有的是伫咧拍火，有的是开防火巷，要甲火冻落，莫阁摊开。地中海沿岸各国的森林野火已经烧真久啊！西班牙这场上新的野火烧掉的林地面积有到3600公顷。和气象专家更加担心的是，森林野火还阁较紧，形成所谓的火积云，伊形成强烈的气流。可能和森林野火更加严重，也过一挂外地游客伫咧沿甲山之间提手机啊翕相，和边啊消防员看了也唔知讲啥较好。另外来看南半球，玻利维亚甲秘鲁的森林野火灾情也真严重，伫瓦罐内陆的山区，规大片的草坡啊甲灌木丛都火。秘鲁的专家因为消防资源较欠缺，民众只好家己灌水桶、渗水来拍火。Ya casi en su totalidad el cerro está quemándose y nosotros queremos indagar a las autoridades que se pongan cartas en el asunto. 相关情形也出现在玻利维亚，伊原端午湾左边部落的奇迹塔尼亚，因为所在较偏僻，玻利维亚政府动用军用的运输机运输救灾物资到当地，和当地民众使用。公司新闻，齐家林编辑。